你这老头，你干嘛呢？鬼鬼祟祟的。姑娘，你别误会，我没有恶意，我想进小区。大叔，你没有卡是进不去的，你要进去干什么呀？我是在403做保洁的。保洁？对，我和老板说好的，一个礼拜打扫一次卫生，一个月结一次账，这是最后一个礼拜了，我怎么也联系不上他。你要是嫌我岁数大了干不了活了，那你和我说一声呀，我这孙子马上就要开学了，还要学费呢。要不这样吧，大叔，您在这里等一下，我上去帮您看看，可以吗？那就谢谢了，谢谢了。哎，老板，你认识403的老板吗？不认识啊，但是你看刚才那位大叔那么可怜，咱们就帮他一下吧，走吧。哎，这公司怎么变成这个样子了？不知道呀。哎，干嘛呢你们？大哥，我找这家公司老板，你知道他们公司人去哪儿了吗？哦，这家公司啊破产了，老板呀转向跑了。哦，行，我知道了，谢谢啊大哥。行，没事赶紧走啊。李总，这可怎么办呀？能怎么办呢？帮人呀就帮到底吧。那怎么帮呀？我有办法，走吧。大叔，让你久等了，来，这个给你。这是403的老板呀，出远门了。这是人家给你留的工资，他还说呀，你干活干得好，干得仔细，多给了几百块钱呢。啊，那太谢谢你了，太谢谢了。不用谢，大叔，这些呀都是你应得的。还有，这些你都拿着。啊，这又是403的老板呀跟我说他们公司以后不需要保洁了，正好呢我的公司就在3楼，你以后啊就来我的公司做保洁吧，这些是给你的定金。太谢谢您了小伙子，等我孙子上了学我就去你公司，我一定好好干。好，那我呀就在公司等着您。此时已莺飞草长，爱的人正在路上，我知他风雨兼程，途经日暮无常，穿越人海只为与你相拥。我爸都在你们公司干一年了，就发了1000块钱的工资，现在连饭都吃不上了。这位女士，你先不要激动，常师傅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我来他们公司已经一年了，发工资就给我发了1000块钱，咱们自主管让我去办银行卡，但是我没文化不识字办不了，所以就没办下来。他一拖再拖，这工资我已经跟他交代过了，每个月5号发工资，单独给您发现金，他没有给您吗？没有，这个月就发了200。我姑娘回来看见这种情况就来找您了。这样吧，这位女士，你先不要激动，这件事我也是刚知道，之前我也不了解其中的情况。这样，我打电话叫主管过来，我问一下他。支主管，你来一下我办公室。李总，找我什么事儿啊？哎，怎么是你呀？你干什么？你推谁呢？哎，我就推他了，怎么了？行了，都别吵了，你们过来都是解决事情来了。这位女士，你也不要太激动。支主管，这是什么情况？李总，我都跟他们说了，工资要发到工资卡里，是他们自己没有文化办不了工资卡，那我的工资能给他们打到哪儿啊？我没有跟你交代过吗？常师傅他不识字，他的女儿又常年在外工作，让你每个月5号给别人发工资的时候单独给常师傅发现金。李总，咱公司哪有现金啊？你再说一遍，咱们公司有没有现金？这都什么年代了，哪个土包子还用现金啊？哎，你说谁土包子呢？
我又没说你。前几天公司财务不是有30万现金吗？老板，是他自己不会办卡，谁有那闲工夫每天跟着他呀？你作为公司的主管，你就不能带他去办一下吗？你就不能关心一下你的下属吗？你就是这么当主管的吗？李总，我哪有那么多时间呀？你一年才来几趟啊？我哪有那么多闲工夫关心到每一位员工呢？那你告诉我，你每个月领多少工资？我不管发多少工资，我都对得起我的工资。我给你发多少工资，你就应该给公司办多大的事儿。你在公司做事，你就应该全心全力的去做，要不然我要你干嘛？老板，大事儿我给你办清楚不就行了？再说了，我又不是不给他。那好，我问你，钱去哪了？我不是刚买了个房子吗？钱拿去交首付了。你居然拿着别人的血汗钱去买房？他们每天没日没夜的工作，难道不辛苦吗？你不管克扣多少工资，现在马上给我还回来。好的，李总，现在就去。在这个浮浮沉沉的乱世，陈师傅，不好意思，都是我的疏忽，对不起老板，刚才我姑娘着急才给您发火的。没关系，常师傅，人之常情嘛。这件事换作是我，我也会生气的，主管我也会处理的。另外，这些钱您拿着，这是公司对您的补偿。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。对不起啊，老板，刚才我确实冲动了。这件事啊，不怪你，确实是我们公司没有做好。你们赶快回家吧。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。我只有一身坦荡，我岁月刻的伤，把意思刺在胸膛。哎妈，你怎么来了？姑娘，你们不是搬新家了吗？妈过来看看你们，给你带土鸡蛋。哎，妈来了，快进屋，快进来嘛。妈，我不是跟您说好过两天我跟雅丽一起回家看您吗？您怎么自己跑过来了？妈这不想你们了吗？给你们带点土鸡蛋，城里没有。妈，城里什么买不着啊，以后这破烂就别往来拿了。是啊，我姑娘出息了，都住上这么好的房子了，当然也就不稀罕这些东西了。那当然了，这楼下呀就是大商场，门口就是地铁口，买啥都方便，以后妈没事儿经常来坐坐。姑娘，其实我今天不是来玩的，我是有事跟你商量。妈，什么事儿啊？你说。妈，您先坐一会儿，我去给您倒杯水。姑娘，咱们老家的房子后墙裂了道缝儿，这夏天还凑合，到了冬天冷风嗖嗖的往里吹，妈想来你这暂住几天。哎，那可不行，我这家刚装修好，家具一个比一个贵，你要给我弄脏了弄坏了那可怎么办呀？你刚才还不是说让妈常来吗？我那是把你当客人，跟你客气客气，你不能把自己当主人直接搬进来住啊。雅丽，你怎么跟妈说话呢？什么主人客人呢？这个家妈就是主人。妈，以后这个家你随时想住就来住，想住多久就住多久。妈，您多喝点水。哎，我说大林，你还真打算让妈住咱们的新房子呀？对，我倒是选择买四居室，就是想让妈搬过来和咱们一起住。你说妈在农村住了一辈子了，她突然搬上来住，一是不习惯，二是她也不方便呀。再说了，我还有弟弟妹妹呢，凭什么不去他们家住，非来咱家呀？这我也太亏了。这有什么好吃亏的呀？咱们孝咱们自己的，如果妈搬过来和咱们一起住，那咱们就每天能和妈在一起，而他们却不能，所以说吃亏的是他们呀。行，来咱们家住也行，
那多少也得交点房租吧。房租？那妈交多少？你是我亲妈，我也不管你多要。咱们村里不是还有地吗？不是还有收成吗？你每个月给个一两千，意思意思得了。行，交房租是吧？那你先把欠妈那十个月的房租和这么多年的抚养费还给她。哎，不是我说，妈住我的新房子，我给她什么房租啊？这里，就是这里。妈她怀胎十月生下你，你住过她的房子，但是你给她交过房租吗？妈她含辛茹苦地把你抚养大，抚养费你有交过一分钱吗？妈之前是不想给你添麻烦，宁愿在乡下住着破房子，吃着咸菜馒头都没给你张过一回口。妈这次是实在熬不过去才过来投靠你，你居然恬不知耻的张口找妈要房租。如果要不是妈呕心沥血千辛万苦的把你拉扯大，你连住这个房子的资格你都没有，你知道吗？雅丽，你记住，妈她什么都不欠你的，但是你欠妈这十个月的房租你一辈子都还不完。妈，我错了。